夫妻缘尽的十三种表现，中三条就离了吧。夫妻相处，性与爱是永恒的话题。年轻的时候，男孩女孩们大都干柴烈火，想爱就爱，想做就做。然而结了婚之后，夫妻之间的那些事便开始发生了微妙的变化，慢慢的越演越烈。如果你们的婚姻有这些表现，那么离婚是最好的选择。一，除了孩子的问题，就无话可说了。现在大多数的夫妻，他们在结过婚后就已经变得无话可说，除了孩子的问题，夫妻两个人基本上一句话都不说，因为他们早就已经厌烦了对方，所以两个人在一起也是一种折磨，倒不如趁早选择离开，对彼此都好。有的时候如果两个人不相爱了，就立马分开，长痛不如短痛。二，常把离婚挂在嘴边。有的夫妻他们一旦空闲的时候，就会经常把离婚两个字挂在嘴边，说一次觉得无所谓，时间长了就真的会让两个人走向离婚的那一步。我们都知道，婚姻当中最忌讳的就是离婚两个字。要想一段感情走得长久，就多考虑一下双方两个人之间的感受，不要总想着自己。一段成功的婚姻是需要两个人一起去经营的。三，互不信任。现在大多数的夫妻刚开始结婚在一起的时候就非常的相爱，每天都会腻歪在一起，时间久了，两个人连基本的信任都没有了，总是会不断的猜忌对方，不管对方怎么做都选择不去相信。四，总会把对方与别人相比较。大多数的夫妻他们经常会去和别人攀比，总是觉得自己身边的人远远都不如外人，所以他们经常会和别人去相比较，永远都得不到满足，欲望心太高。五，出轨也是家常便饭。大多数的夫妻他们婚前会觉得彼此两个人之间的感情非常的好，但时间久了就会发现，两个人在一起生活了这么多年，自己身边那个人永远都满足不了，所以他们都会在女人坐月子期间就出去找小三，从而来满足他们之间的欲望心。我们都知道，男人和女人都是一样的，他们总是会有很强烈的性需要，所以他们经常出轨就觉得是习以为常的事情，无关紧要了。六，把钱分得很清楚。我们都知道，如果当一对夫妻他们感情非常好的话，就会把彼此的工资上交给对方。都说男主外女主内，所以一般钱财都是由女人来掌管的。但是一旦当夫妻两人之间出现了问题，他们就会把彼此之间的钱分得非常清楚，甚至有的时候出去吃饭都会选择 AA 制。七，动不动就吵架。现在很多的夫妻或者是情侣，他们总是会因为一些小事情就和对方大吵大闹，甚至有的时候还会动手动脚。所以像这种夫妻或者是情侣，他们两人之间已经存在了很大的问题，只是双方都不愿意去沟通。当遇到事情的时候，他们总是会选择一个人默默的承担，从来不去和对方沟通或者商量。八，经常辱骂你。而且有的夫妻他们在发生争吵的时候都会带一些口头语，甚至有的时候都会说一些伤人心的话。他们往往都会用不同的语言去辱骂你，而且还会说当初娶了你这种女人我真是瞎了眼等等之类的话语。当他们说出这句话的时候，你们夫妻两个人之间的感情再也无法回到以前了，所以现在就放手离开，彼此对你们两个人都有好处。九，无性无爱。我们都知道这个世界上有七情六欲，当男人和女人单独相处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做一些让两个人彼此产生激情的事情，从而发生性关系。但是当夫妻两个人之间的感情不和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变得无性无爱，甚至有的时候连一个陌生人都不如。他们宁愿向外人微笑，却唯独不会对自己身边的那个人去微笑。十，动不动就跟踪你。我们都知道一段婚姻需要两个人同时去经营，如果我们都互不相信，从而去猜忌对方，那么就会让两个人的感情变得越来越冷淡。所以当夫妻两个人感情不和的时候，他们往往会去跟踪你，总是会怀疑你在外面有了别人的人，所以他们只能通过这种方法去判断你是否出轨了。十一，总是会甩脸色给对方看。有的夫妻他们或许是因为工作上的压力，从而疏忽了对方的感受，可是一旦夫妻两个人之间没有了感情，他们总是会把所有的情绪都发泄在对方身上，动不动就会甩脸色给对方看。十二，不孝顺对方的父母。我们都知道两个人在一起就要懂得孝顺，不管是我们的公公婆婆还是岳父岳母，他们都是我们父母含辛茹苦把我们养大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懂得知恩图报。
但是一旦夫妻两个人之间的感情不和，他们就会对彼此的父母都非常的不孝顺，不管他们父母曾经对他们怎么样，他们根本就不去考虑。十三，时不时就分床睡觉。都说夫妻本是同林鸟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所以只有当我们遇到事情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才能判断出谁对我们才是真心的。而且夫妻两个人如果之间已经没有了感情，他们就会在睡觉的时候选择和对方分开睡，要么就是睡在一起不睡在一头。夫妻作为婚姻生活的主导者，双方的态度交流决定了婚姻的质量。如果你们的婚姻有三条以上情况，还中了三条以上，那么这个婚姻就真的危险了。有时候我们会为了孩子，为了父母而继续维持这段变了质的婚姻，到最后你才发现这段婚姻就像烂了的苹果，怎么挽救也无济于事，别犹豫，放手吧。